我目前使用的这一台主机是 i7-8700K 主机，使用已经有5年之久了，今年打算升级换代一下。在1年多之前，我有幸更换了海盗船全家桶，所以说这一次升级啊，只需要更换 CPU 主板、显卡三件套就可以了。8700K 这台主机的详细配置是这样子的，跑分有92万，使用的是鲁大师最新版本。由于我平时是使用的双显示器操作，并且有一台显示器还是 4K 分辨率的，而且我还有建模和剪辑需求，一旦软件开的一多啊，就会导致卡顿。可能有朋友会说啊，导致卡顿是我的使用习惯问题，这个就要见仁见智了。在广大网友的建议下，我购买的这些硬件，首先来看一下处理器。处理器使用的是 i5-13600K， 这一代升级是巨大的，可以说啊，这一颗处理器是当下这个价位最合适的处理器啊，没有之一，大家无脑入手就好了。然后主板和内存条，我是在某东上入手的，这个主板我是选择的七彩虹的 Z790D5 旗舰大版的，这个主板配上海盗船的全塔机箱啊，是非常合适的。为什么我主板要选择这么好的？同样的道理啊，主板一旦装入之后啊，就很难再去更换了。后续无论我升级显卡、升级内存，这块主板呢、都不用再换了。然后内存条我是买的最便宜的金百达16G， 为什么是买的最便宜的？内存条它很方便升级，而这次我的预算呢、又有一些超了，所以选择最便宜的这个内存条。然后就是显卡的选择了，显卡我是在全新的3060Ti和二手的3070Ti之间呢犹豫了好久好久，后面我选择了二手的3070Ti。要知道目前买到的3070Ti啊，大概率都是矿卡，但是没办法，它的价格确实有点香啊。如果买一个全新的3060Ti啊，价格还要比它贵好几百元。然后来看一下这次的主板，这块七彩虹 Z790D5 豪华大版呢，我也是在朋友的建议下入手的。首先它使用了白色的外观呢，与机箱特别的搭。另外它是顶级旗舰，能完美兼容 13600K CPU。第三啊，它使用了4个 PCIe M2 固态硬盘插槽，后面升级硬盘的空间呢也是完全够用的。而且它还有 2.5G 网口，还有 WiFi 6无线网卡，还有蓝牙功能。未来5年呢，我都不用担心主板问题了。在主板的包装内啊，还有手册和一些小配件，还有3根 SATA 线，2根白色的天线。然后咱们来安装一下。首先安装 CPU， 装入内存条。硬盘方面，我先使用的是原机上的256的硬盘，然后又加了一根 1TB 的 M2 硬盘，后面还有2个位置啊，可以继续加装。随后将主板装入到机箱内，然后将线接一下，可以看到这块主板啊与白色的机箱非常的搭。然后我们不用装入独立显卡，因为 CPU 是有集成显卡的，我们先只接一个显示器啊，来测试一下它能不能点亮。开机。开机之后 LED 灯已经亮了，好，屏幕也已经亮了，成功进入到系统了。随后我们关机，准备安装显卡。看一下这张3070Ti的显卡，我看了一下显卡的金手指啊，并没有严重的磨损，各种标签贴啊也并没有拆掉。这个显卡的出厂时间是2021年第45周。我们先装机看一下效果，开机，哎，成功点亮，成功进入到系统了。然后接一下双显示器，双显示器正常，完美。现在的具体配置啊是这个样子，跑分有175万，其中内存和硬盘的分值啊要低一些。然后我们对这台主机进行一个简单的超频，首先先重启，重启进入到七彩虹的 BIOS， 在这里选择超频选项，直接打开这个 CPU 超频，点击启动，然后移动到内存这里，将内存这里默认模块改成 XMP 模块，随后点击保存重启，开启超频后成功进入到系统。七彩虹这块 Z790D5 主板呢，超频完全不用担心兼容性，一键即可轻松超频。超频之后使用鲁大师跑分有184万，处理器和内存的分值啊都有提高，使用 CPU Z 和 GPU Z 工具啊，检测出来是这个样子的。然后咱们来跑一下象棋，点击开始， CPU 的最高温度啊能到83度84度，然后 CPU 这边的电压是 1.21 伏到 1.25 伏徘徊。好，象棋跑分完成，这里显示的步数啊是4万步。然后来测试一下显卡，点击测试，点击 OK， 打开测试工具之后，显卡的负载已经达到 100%， 显卡的温度啊也在直线上升，使用大眼睛连续测试超过半个多小时， GPU 显卡的温度也只有75度到77度之间，个人觉得这个显卡的散热效果还是挺好的，而且在烤机的时候啊，也没有明显的噪音。最后来试一下游戏表现，左边这个显示器是 4K 分辨率的，玩全面战争三国画质极高，并且部队规格是最高的，在如此高的画质下，帧数依旧能达到40帧。来看一下这个全面战争的游戏，全面战争的游戏啊非常的强悍，这个部队啊打仗的时候特别霸气，不知道有没有玩过这个游戏的小伙伴。来看一下赵云，这个画质可以达到这么清晰，可以看一下，相当的给力啊。再来看一下荒野大镖客， 4K 分辨率，画质超高，玩起来也是非常的流畅啊，能够稳定50到60帧。来看一下这个画质，这个游戏我真的特别的喜欢，而且在玩游戏的时候 CPU 和显卡的温度啊也不算很高，非常非常的给力。后续我测试了一下建模软件和剪辑软件同时运行，也没有丝毫卡顿，特别是剪辑软件在渲染导出的时候啊，速度非常非常快。到时这就是本次主机升级的全流程了，后续如果有一点闲钱呢，还可以来升级一下内存，升级一下固态硬盘。如果大家有任何问题啊，也可以在评论区交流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